民进党当局的有关言论呢，在我们看来纯属是政治操作。两岸的同胞呢，讲相同的语言，用相同的文字，但是由于我们生活环境和习惯用语的不同，对一些物品的叫法呢，确实是不一样的。就刚刚我问到大家，在自己家乡对土豆、马铃薯都有不同的叫法，这个呢是很自然的现象。那随着两岸交流的逐步恢复扩大并不断的深入，两岸民众越来越能读懂对方的用语习惯，越来越能够相互的了解和理解，互学互鉴。Thank you.